好，弟兄姊妹，今天是希伯来历的2月22，公历的2023年5月12日。那么这个星期是学习巴拉夏、贝哈尔和贝胡寇塞。那么结束第3本书啊，这个叫做 Sefer 科阿宁瓦伊克拉。那么我们今天继续给大家分享卡巴拉的另外一个概念，叫希伯来文的元音，对吧？希伯来文的元音是相当的奇妙啊，是一个完美的设计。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从卡巴拉的角度去解开元音之间的奥秘。那么希伯来文有12个元音，那么其中有5大元音，那么从5大元音又衍生出来有7个比较次要的元音。那么大家可以看屏幕，了解一下这5大元音是哪5大元音。每个元音都有一个名字，那么也有一个这个元音点以及一个发音，对吧？比方说最高端的元音，最高端的叫 Holem， 那么它的元音的标注是在字母最上面有一个点，它的发音是 O 的音，对吧？ Holem， 它的第一个元音就是 O。 那么第二个元音叫 Shudruk， 它的名字叫 Shudruk， 那么它也是一个点，但这个点的话呢，总是出现在 Vav 的中间，对吧？它发什么音？发 U 的音。第3个元音叫 Hidrik， 对吧？ Hidrik， 那么这个点在哪里？在下面，在字母的下面，它发什么音？发 E 的音，对吧？ Hidrik， 对吧？所以说它这些名字的第一个元音都是它代表的元音，对吧？比方说 Holem， 它的元音是 Ho， 对吧？第二个叫 Shudruk， 是 U 的音，第3个叫 Hidrik， 是 E 的音。那么第4个元音叫 Tzedri， 是什么音？是 A 的音 ，A， 对吧？发 A， 它的元音的标注是2个点并列啊，并列的2个点在字母下面，那叫 Tzedri， 发 A 的音。那么第5个元音叫 Kamatz， 是发 R 的音，那么它的标注是一根线下面一个点，叫 Kamatz。 那么这5大元音是最基本的元音，对吧？任何一个语言要发音都需要元音，对吧？这个还不单单这个局限于希伯来文，任何一个语言要发音需要有元音。元音的话呢，就这5大元音，对吧？ O、U、E、A 和 R。但是从这5大元音又衍生出来了其他的元音，那么它们的发音都很相似，都和5大元音其实很接近，对吧？区别不大，有些细微的差异。那么第一个叫做 Sego 的话呢，它是发 A 的音，对吧？其实这个 Sego 和这个 Tzedri 很接近，但它的这个标注是什么？是下面是3个点，看到没有？Tzedri 下面是2个点并列， Sego 下面是3个点，发音其实很接近，可能就短促一点，对吧？如果这个 Tzedri 发 A， 那么这个 Sego 就发 A， 就慢，就快速一点，急促一点。第7个叫 Patach， 是 R 的音，
对吧？其实这个 patah 和这个 kamats 其实很接近，几乎没有区别，对不对？那么这叫 patah， 它是 r 的音。那么第8个元音叫 shva， shva 这个它的2个元音也是2个点，但是这2个点和 cedrei 是倒过来的。cedrei 的2个点是并排的，看到没有？并列的2个点。shva 这2个点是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下面。那么 shva 的话呢，其实它并没有发音，对吧？所以它的标注是一个0，就它单独出现是没有发音的，它需要和另外一个元音放在一起才有可能发音。比方说这个地方我们能够发音，并不是因为这个它有这个元音可以发音，而是因为第2个元音，对吧？第2个元音叫啊，对吧？所以说 shva， 对吧？所以说你这个 shva 这个下面根本你就没有元音，对不对？它能够发音是因为第2个元音，对吧？所以说它本身是没有声音的，它必须要和另外一个元音捆绑，它才能发音啊！这是一个相当奇特的现象。shva，叫 shva。那么第9个元音叫 kubuts。kubuts 的话呢，它发 u 的音，其实这个 kubuts 和这个 shuruk 是一个发音，发音是一样的，都是 u 的音，但它的标注不一样，它的标注是3个点，看到没有？3个点在下面呈对角线，对吧？这个45度上下，叫 kubuts。第10个音叫 patah-hataf， 对吧？那么这个的话呢，它其实是从 patah 衍生出来的，后面这个 hataf 的意思就是很快的意思，快速，也就是说把这个 patah 快速发音，对吧？ patah 本来是发 r 的音，你发快一点叫啊，对吧？就快一点，对吧？所以说你看它的标注是什么？它的标注这个元音点的标注是这个 patah 加上 shva， 看到没有？为什么要叫 shva？ 因为 shva 它自己没有发音，它必须要和其他的元音联合，捆绑在一起。那么捆绑以后，它就让这个能够发音的元音发得很短促、急促，对吧？所以说这个 patah 发音叫啊。那么如果你见到了 patah-hataf， 那就要发短一点，叫啊。那么接下来11个元音叫 kamats-hataf， 对 ，kamats-hataf。那么这个发音就是 kamats， 也是 r 的音，但是呢，因为它这个 hataf 要发快一点，对吧？所以说叫啊，一个其实这两个元音都没有什么区别。你真的发音的话，你就分辨不出来区别，对吧？那么它的这个标注也是一样的，那么是一个 kamats 加上 shva， 对不对？看到没有？那么第12个叫 segel-hataf， 同样的道理，它发音其实和 segel 是一样的。segel 是发 a 的音 a， 对吧？因为它变成了 hataf， 要快一点，那怎么发音叫快一点，对吧？它的标注是 segel 加上 shva， 看到没有？一共12个这个元音。好，大家现在有一个背景了，接下来我们开始从卡巴拉的角度来分享里边隐藏了什么奥秘。那么首先5个这个元音，或者说5大元音和希伯来文22个字母的关系隐藏在下面的经文里边。但以理书12章第6节 ，Ad Masai Kids Hapni Out， 对吧？什么时候才是这奇妙的终结？那么这个地方这奇妙，大家看这地方的单词这奇妙 ，Hapla Out， 它的首字母是黑，数值是5，
暗示了5大元音。后面5个字母，其实你把它倒过来看，正好是 Aleph Tav， 对不对？你倒过来看 Aleph Tav。什么叫 Aleph Tav？Aleph 是希伯来文的首字母 Aleph， Tav 是尾字母，对不对？首先末后，代表22个字母，对不对？22个字母，首字母尾字母放在一起，那叫22个字母，对吧？所以说这奇妙 Haplaot 暗示了希伯来文的22个字母和5个元音啊，这22个字母碰到5个元音，就是奇妙，对吧？怎么个奇妙？我们接下来给大家分享。那么，首先5大元音的名字，刚才我们给大家讲了，第一个叫 Holem， 第二个叫 Shudruk， 第3个叫 Hedrik， 第4个叫 Cedri， 第5个叫 Kamatz。你算它的数值，等于1516。那么按照我们前几个星期学的这个卡巴拉数值的奥秘，对吧？只要是碰到1000，可以旋转1周，对不对？旋转一个周期，1516旋转一个周期，1000变成1，1516变成多少？变成517，对不对？517正好是奇妙的数值。Pelot， 看到没有？相当令人震惊。这5个字母倒过来是希伯来字母的首尾字母 Aleph Tav， 看到没有 ？Pelot 奇妙，它的数值等于5大元音的数值，同时又是希伯来字母的首尾字母 Aleph Tav 的名字，看到没有？这相当奇妙。所以说，创造天地，神通过希伯来字母发音，对不对？让创造的潜能变成创造的现实，通过什么？通过字母的运动。那么字母是行动的概念，希伯来文叫 Peula， 但字母所谓的行动就是将潜能变为现实，但行动还没有运动，对不对？这个字母怎么样才能运动起来？怎么样才能动起来？需要发音。你字母怎么样才能发音？需要元音啊！让字母能够动起来，让字母能够旋转起来是什么？是元音，对不对？所以元音是运动的概念。天奴啊，运动的概念。所以说，运动天奴啊这个单词还有另外一个意思，什么意思？元音。元音的希伯来文和运动的希伯来文同一个单词。天奴啊，为什么？因为是元音让字母动起来，对不对？你没有元音，你就没法发音，就没有声音。你光有字母没用，对吧？字母要元音啊，对不对？要 R O U E A 这5个元音，这5大元音是让字母能够动起来的奥秘。是吧？所以说，正如让字母能够动起来，是因为元音点；让地上的万物能够动起来，是因为天体，对不对？那么地上的万物怎么动？组合分解，对不对？你看我们在地上的所有的物质，都必须要经历组合和分解，对吧？只要是物质，必定要经历组合和分解。对吧？一个生命从最开始受精卵到最后形成这个婴孩幼体，这个成年衰老死亡，死亡以后分解，分解以后又回到尘土，所有的这些组合全部都分解成最简单的4大元素，然后又重新排列组合。地上的生生不息是所有的元素不断的这个叫组合和分解，这个组合分解就形成了一个运动，
一个运动的周期。那么地上的这些万物能够运动起来，是因为什么？因为天体层的天使，对不对？所以说，让地上的万物能够动起来，是因为天体。那么天体本身也要动，对吧？你看天体，太阳、月亮、星星，它也在动，12星座也在动。它们动起来的能力来自于哪里？来自于智力层，对吧 ？Sehinim， 对吧？一个叫做天体层，高嘎令叫天体层，智力层叫 Sehinim。同样的道理，让字母能够动起来是元音，对不对？所以说元音和字母的关系，元音是形状的概念 ，Sudra， 而字母是材料的概念 ，Homer。所以说元音高于字母。那么以前给大家分享过，22个字母加上5个词尾字母以后，一共有27个字母，可以组成9个三连体，看到没有？那么前面8个三连体首尾相加，可以得出4个999，对吧？888加1等于999，717加2等于999，666加333等于999，555加44等于999，最后还剩一个999，对吧？所有这些字母，对吧？比方说，举个最简单的例子 ，Aleph 是1，U 的是10，对吧 ？Kuf 100，100加10加1，111，对吧？那么它和谁配对？和 het 配和配，对，这个 het 是8，配是80，这个尾字母的配是888，看到没有？所有这些字母这样排了以后，可以形成5个999，什么意思？999要到1000才能完成一个轮回，完成一个旋转周期，对不对？999到1000缺什么？缺一个 Aleph， 缺1，对不对？27个字母有5个999，缺了5个1。这5个1是指什么？是指5大元音。因为字母没有元音不能发声，不能旋转，不能运动。让这5个999能够旋转起来成为1000，它的能力来自于5大元音。那么5大元音的名字，对吧 ？Holem, Shuruk, Hiri, Tzri, Kamatz。那么刚才我们给大家分享，它的数值之和等于1516。1516，同时也是希伯来文的上面、中间、下面的数值。上面叫 El 用，中间 Tihon， 下面 Takton。对，上面、中间、下面，为什么？因为这5大元音有3个根基元音。哪3个是根基 ？Holem, Shudruk, Hidri。为什么他们是根基？因为他们的元音点只有一个点，对不对 ？Holem 一个点 ，Shudruk 也是一个点 ，Hidrik 也是一个点。那如果只有一个点，它们的区别是什么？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中间，一个在下面。看到没有 ？Holem 它的点在上面，对应的是上面的世界，对应的是智力世界、智力层。那么和它这个层相反的是哪个？是 Hirik。那么它在哪里？它在下面，看到没有？它的元音点在哪里？在下面，对不对？所以说它对应的是下面的世界，就是我们这个物界，这个地上的人万物，对不对？所以一个是天上，一个是地下。那么任何一个矛盾体都有一个中间地带，任何2个矛盾体都有一个中间地带，这个中间地带这个点在中间，对不对？叫 Shudruk， 对应的是什么？对应的是天体，对吧？所以说这是这个3大根基，对吧？你可以看屏幕，比方说这个 bait， 如果你要给它注元音，如果是 Holem， 它点在上面，发什么音？发 bow 或者 vo， 对吧？如果点在中间的话呢，肯定要加上 vowel， 那么它的发音叫 vu， 对不对？
如果点在下面的话，那就是一的音，叫什么？叫 V， 对不对？看到没有？这是三大个根基元音 ，vo、vu、v。那么五的话，嘿，是希伯来文22个字母的旋转的根基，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从第一个字母阿列夫到第9个字母的数值等于多少？等于45。1加2加3加4加5加6加7加8加9等于45。45的这个里边含了一个5，对不对？那么从第10个字母开始累加，45加10等于55， 55加20等于75， 75加30等于105，一直累加下去，每次你加的话都会含一个5，直到最后这个字母 tav 它也是5。所以说从这个地方，卡巴拉传统告诉我们，希伯来字母嘿是整个22个字母旋转的根基，对不对？所以说这也是指5大原因。好，那么刚才给大家来了一个概括，接下来我们进一步具体的分享这12个原因。那么刚才我们讲了，我们首先分享 Holem。Holem 是最高端的元音，对吧？这个很好记，这个点在最上面，对不对？很好记，这叫 Holem。那么刚才给大家讲了5大元音有3大根基，对吧？一个是上面的根基，一个是下面的根基，一个是中间的根基。那么上面的根基的元音是什么？是 Holem， 对吧？字母最上面的一个点对应的是智力 Sechel， 发什么音？发 O 的音 O。那么在整个字母表里边只有2个字母发 O 的音，一个叫 Yud， 一个叫 Kof， 对吧？当然有些人发音把这个 Yud 发成 Yud， 对吧？把那个 Kof 发音成 Kuf， 对吧？那么这个就是口音的原因，可能是这个被败坏了。但是在卡巴拉里边讲的，这个不应该发 Yud， 应该发 Yud， 对吧？因为你如果发 Yud 就变成 Shuruk， 对不对？那么卡巴拉告诉我们，只有2个字母是发这个 O 的音，一个是 Yud， 一个是 Kof， 对不对？那么 Yud 就是第10个字母，对吧？以前我们都发 Yud， 后来感觉现在学了卡巴拉以后，感觉这个地方不能发 Yud， 应该发 Yud。那是第10个字母，对吧？第10个总是最圣洁的，而且这个 Yud 总是代表上面的世界，对吧？将来世界是用哪个字母创造的 Yud， 现在世界是用嘿，将来世界是 Yud， 对吧？而且圣经里面很多名字的首字母它都是 Yud， 比方说耶和华 Yukvak， 耶稣 Yeshua， 对吧？以撒 Yitzhak， 雅各 Yaakov， 以色列 Israel， 这个约瑟 Joseph， 所有这些名字都是 Yud， 当然还有很多，对吧？还有很多其他的名字都是 Yud， 对吧？所以说如果第10个字母是圣洁的，那么这个10个字母它的元音又是 O 的话，那不是圣洁的圣洁，那叫至圣所，对吧？所以说第2个字母它也是发 O 的音，是 Kof。 Kof 的数值是100，对吧？10的平方，看到没有？就这2个字母，一个是10，一个是100。而且 Kof 是代表圣洁 Kodesh， 对，你看 Kodesh 它的元音是什么？第一个元音也是 Holem O 的音，发 O 的音，所以叫 Kodesh， 对不对？那么在创造的第一天，创造了3个高贵的概念，哪3个？一个是光，一个是好，一个是天。光的希伯来文叫 Or， 它的原因是什么？是 Or， 是 O， 看到没有？第2个是好 Tov 的原因也是 O Holem。 第3个是天，对吧？天，白天和晚上，天。
那么我写成白天算了，白天，对不对？白天的话，希伯来文叫用，对不对？它的原因是什么？是 holam， 看到没有？都是 holam。holam 的数值等于78，这是耶和华的数值26的3倍，对吧？对应的是什么？它过去式，它现在式，它将来式。哈亚为和为为一，对吧？所以说对应的是造物主。78同时也是哈斯豆的数值，对吧？我们在这个安息日唱的诗歌 ，How do not do Nike to key Leolam 哈斯豆，看到没有？这个地方的哈斯豆，它的恩词是78，而且它的这个元音后面这个元音也是 O， 看到没有？哈斯豆。那么这个 holam 或者说3大根基的原因，它的这个原因标注都是一个点。那么这个点的话呢，人是没法抓住的，除非你把它放在字母里边。什么意思？就是说，如果单独出现一个点，这个原因的这个点，你没法区别这个是 holam 呢，是 shudruk 呢，还是叫 hidrik， 你没法区别。为什么？因为你不知道它的方位，它的这个位置，对不对？那么所以说必须要放在字母里边，你才能知道。比方说，你把字母放进去啊，你看见哦，这个点在上面，那就是 holam， 对吧？如果没有这个字母，只出现一个点的话呢，你不可能知道啊，这是 holam 还是 shudruk 还是 hidrik。什么意思？就说明这个点是超凡脱俗的，人是没法将它抓住的，除非通过器皿。什么器皿？字母，对吧？就好像人的智力，你不可能抓住你的智力，就说你心里面在想什么，你不可能抓住它，你怎么抓住它？对吧？你唯一的方法是通过言语把它表达出来，那么言语就成了器皿，对吧？但是你不要错误的认为你说 OK 是字母给了原因定义，错误，反过来的，对不对？你看不见原因，并不是原因的问题，是你的问题。就好像人看不见灵魂一样，你说人看不见灵魂，没有灵魂，错误。你当然看不见灵魂，你也没法抓住灵魂，你唯一的方法是通过身体，对不对？你把灵魂放在身体里边，那么就可以通过身体去表达你的灵魂。同样的道理，人不可能看见造物主，这个倒不是造物主的问题，是人的问题，对不对？所以说，人要看见造物主，必须要通过器皿，对吧？所以说，相同的道理，这个原因点 holam、shudruk 和 hidri 都是比较高的，因为它是根基嘛。它这一点，所以说你一般是没法分辨它们的，除非给它一个器皿，那就是字母，对吧？就好像圆和圆心的关系一样。你说圆心和圆哪个更高？当然是圆心，对吧？你画了一个圆，其实你看不到圆心。你说圆心在哪？我看不到点。但你要画圆，必须要有圆心，尽管你看不到圆点，对不对？如果没有圆心，圆就不可能存在，尽管你只能看见圆，看不见圆心，一个概念。那么从这个 holam 它衍生出来的这个次要的原因是什么？叫 kamatz hataf。那么这个 kamatz hataf 的原因发音和 holam 很接近，但并不是 holam，对吧？holam 发音是 o，
那么 kamat 和 tough， 快一点，它本来是 r 的音，对不对？因为 kamat 是 r， 发快了 r 就变成 o 了，对不对？所以说你稍不注意还以为在发 o 的音呢，其实是 kamat 和 tough 发的快，对不对？那么这个 kamat 和 tough 它是两个元音的组合复合体 ，kamat 和 shiva， 对吧？所以说你看元音，对不对？它是一个 kamat 和这个 shiva 合在一起。那么这个复合体的话呢，这个拉比给它起了个名字叫 kamat hataf。hataf 的意思就是快速的抓住，对吧？所以说这个元音只要是看见了 hataf， 就说明它比它本来的元音发音会更加的短促，对吧？快速发音。如果你算数值 ，kamat 130，对吧？shiva 303，加在一起等于多少？啊，230。kamat 230， shiva 303，加在一起等于533。533正好是以西结看见的意象里边的哈希玛的奥秘。在以西结这个意象当中提到了马塞梅尔卡瓦马车之弓。那么其中有一个相当奇妙的经文叫什么？他看到了的意象 Kain Hashmo Mitoch Haish， 在火的中间像哈希莫的眼睛。那么像哈希莫的眼睛，它的数值等于533。像哈希莫的眼睛就意味着它不是哈希莫的眼睛，只是像而已，对吧？同样的道理 ，Hamatz Hataf， 它像 Holem 发音，但却并不是 Holem 的发音。哈希莫的眼睛是什么奥秘？它对应的是 Holem， 因为眼睛阿影是源泉的意思，源头的意思，对不对？所以说哈希莫的眼睛代表哈希莫的源泉，哈希莫的本质。那么哈希莫的源泉，哈希莫的本质就是 Holem， 对不对？所以说 Holem 是 Kamatz Hataf 的源头。那么如果你算数值，计算数值，哈希莫它的数值等于378，这是 Holem 和 Tzedrei 的数值之和。Holem 78 Tzedrei 378，看到没有？那么 Kamatz Hataf 它的意思是快速的抓住，它的发音比 Holem 急促，代表结束一个周期以后，立刻回到开始的 Holem， 对应的是生命树的10个属性。希伯来文叫 Eser Sephedros， Eser 10 Sephedros 属性，对吧？尾巴回到头里边去了，王国进入了什么？冠冕。那么生命树的奥秘是希伯来文前面4个字母的奥秘，为什么？前面4个字母 Aleph Bet Gimel Dalet 1加2加3加4等于多少？等于10，对不对？10个属性。那么如果是1、2、3、4，你把它用希伯来文表达，1叫 Ehad， 2叫 Shenaim， 3叫 Shenosha， 4叫 Arba'a， 算数值1326，正好等于 Eser Sephedros 10个属性。看到没有？10个属性是1、2、3、4的奥秘。1326，把它旋转一个周期，就变成多少？327。327正好是 Kamatz Hataf 的数值，对吧？所以说为什么说 Kamatz Hataf 旋转一个周期以后，回到了 Holem， 回到了头。好，休息10分钟，继续分享接下来的
11个元音。好，大家休息好了。那么刚才我们给大家分享了第一个最重要的元音，叫 holim。那么接下来我们分享第二个，叫 shuruk， 对吧？3个根基，第一个叫 holim， 上面4节的根基；第二个叫 shuruk， 中间4节的根基。那么 shuruk 这个元音，这个点要出现，总是出现在 vav 中间。看到没有？如果没有 vav 的话呢，它一般不能出现，是吧？所以说是中间的根基，它发什么音？发 u 的音。那么它也可以把它写成三角形状的3个点，就对角线的3个点，对吧？如果成对角线的话呢，它的名字就变了，叫 kubut， 对吧？但发音是一样的，都是 u 的音。那么 shuruk 它的本质是什么？对吧？不管是元音位于中间字母的中间，还是在下面成这个对角线的3个点，它的本质都是连接上下，对不对？如果在中间的话呢，那当然是连接上下；如果3个点的话呢，也是连接上下，对吧？因为3个点就是连接上下的。连接上面一个世界和下面的一个世界，对不对？这个元音点如果在上面叫 holim， 下面叫 hirik， 连接这2个点，2个世界是 shudruk。shudruk 3个字母 shin resh kuf， 它的数值等于600。3个字母重新排列组合叫 kesher， 连接的意思，对不对？数值也是600，那么600也是 shesh 6的数值，对不对？因为6的话对应的是 vav，vav 的话呢总是代表连接，对不对？天体有6个方向，6个方向通过终点连接，对吧？所以说 shudruk 它的本质是连接。那么第3个元音叫 hirik， 那 hirik 是下面的根基，对吧？发 一的音。hirik 的本质是什么？它代表最深邃的奥秘，对吧？因为在最下面，对吧？下面就是深渊，对不对？下面的根基代表人不能揣摩的造物主的奥秘，对吧？比方说下面的经文，约伯记9章第10节 ，Osegedolos ad in heker， 他行大事情，没有人可以揣摩，没有人可以去寻找，没有人可以去测度，对不对 ？When they fly out ad in mispar， 他行的奇妙也数不过来，对吧 ？Heker 是寻找、寻求、测度，把它重新排列组合叫 hirik， 对吧？代表人无法探底的奥秘。再比方说罗马书11章33节，身在神丰富的知识，神丰富的智慧和知识，他的判断何其难测，他的踪迹何其难寻，人是没法知道的，对不对？这叫 heker， 对吧？我们唱那个Asheri 歌也是这样唱 ，in heker， 不能追，不能寻找，不能揣摩，不能判断神的奥秘，对吧？代表深渊。那么这个 hirik 3个字母重新排列组合就成了可拉，也是下面的根基，对不对？连地都要为它张开，
看到没有？它属于最下面的。地为可拉张开，让它跌落到了最低的深渊。那么这也是以西结异象里边冰的奥秘。以西结书1章22节又看到了异象了，活物在上面，活物的头上面有穹苍的形象，看起来像可畏的冰。那么经文出现了什么 ？Kain Hakerach， 像冰的眼睛，看到没有？刚才我们学到了像这个哈西莫的眼睛，这个地方又像冰的眼睛。像哈西莫的眼睛代表最高端，像冰的眼睛代表最低端。对，像冰的眼睛并不是冰的眼睛，冰的希伯来文叫 Kedrach， 3个字母重新排列组合 Hedrik， 对吧？这个冰和可拉的名字是一样的，这发音不同而已，对不对？所以说上面这个以西结的意象既看到了哈西莫的眼睛，又看到了冰的眼睛。哈西莫是上面的，冰是下面的。哈西莫对应的是什么 Holem， 而冰对应的是什么 Hedrik。 哈西莫可以把它拆成 Hush 冒 Hush 沉默，冒说话，对不对？那么同时也可以把它翻译成叫沉默的言语。但这个 Hush 这2个字母你把它重新对调以后，就变成了 Sach， 说话的意思，对不对？而 Sach 的数值等于308，同冰的数值 Kerach， 同时也是 Hedrik 的数值 ，Hedrik 也是308，对吧？所以说 Hedrik 是代表下面世界的根基，是深不可测，一般人不可能知道，对吧？所以说在出埃及记24章第1节里边出现了这么一个经文，耶和华对摩西说：“你对亚伦、拿达、亚比户、以色列长老70个人要上我这里来，远远的下拜。”那么上面经文里边出现了一个远远的、遥远的，希伯来文叫 Rachok， Rachok 也是这个 Hedrik 3个字母的不同的排列组合。什么意思？在西奈山领受启示，首先是摩西，接下来是亚伦、拿达、亚比户以及长老的70个人。所有的人当中，只有摩西可以上山，其他的人都在远远的给我敬拜。什么意思？最低端的根基，只有摩西才能够去测度他的奥秘，其他的人亚伦、拿达、亚比户、长老都只能远远的观看，远远的下拜。Hedrik， 对不对？这是人不可能测度的神的奥秘，对不对？人不可能揣摩的神的奥秘 Hedrik。 好，刚才我们讲了3个根基 Holem、Shudruk 和 Hedrik， 那么它们的特点就是只有一个点，对不对？所以说3个根基对应的是上面的智力层的形状，中间的天体层形状和材料，下面的地形状、材料和组合。那么原因有3个根基，也有3个建造冰阳。所以说上面也有一个建造，中间也有一个建造，下面也有一个建造。那么建造和根基的本质区别是什么？根基只有一个点，对不对？如果原因你只看到一个点，那叫根基，就只有3个 Holem、Shudruk 和 Hedrik， 这是根基。建造是2个点，2个点以上，对不对？任何一个建造必定是2个。对，你如果只有一块石头，它只能做根基，不能建造。你有了2个石头，就可以垒在一起了，那叫建造，对不对？所以说一个点是根基，2个点是建造。Three 有2个点，
看到没有？它下面是两个点，两个点并列的，所以说是建造。发什么音？发 a 的音。这是智力层的建造。为什么智力层有建造？不是只有形状吗？对不对？智力层是单纯的形状 chudra， 但同时它也是一个 hidush 创新，对吧？所以是创新和形状的建造，对吧？所以说 chudra 它的两个元音是平的，水平，对不对？因为在这个层面形状以前是没有的，创造了以后才有了这两个建造，所以说是两个平的点。chudra 形状的数值等于301，同火的数值 h， 火是第一个创新，第一个建造。chudra 的数值是300，加1以后301 chudra。好，那么建造的第一个的这个原因叫 chudra， 那么第二个原因叫 sego。那么 sego 的话呢，是第二个层的建造，对吧 chudra 是智力层最高端，那么 sego 的话呢是第二层天体层，比较低一点，是天体层的建造。天体层的建造是什么？是这个形状和材料 chudra 和 homer。sego 发什么音？发 a 的音，对吧？它其实和这个 chudra 发 a 的音是很接近的，只不过呢这个 sego 要短一点，对吧？ chudra 可能发 a， 那么这个 sego 是发 a 短一点。高镐是天体，对吧？我们一般说天体叫高镐，但它的意思其实是轮子，但轮子就是个圆的，对不对？圆轮子。那么 sego 这个名字什么意思？是椭圆的意思，椭圆。那么你会发现高镐这个轮子它里边有两个 gimel lamed。gimel lamed 是33，对吧 ？gimel 是3 lamed 是33。那么在天体里边重复了一次，变成66，因为它两个嘛，高镐叫高镐，所以说66。而 sego 的话呢，你会发现它4个字母可以拆成 same 和 vav 和 lamed 和 gimel。same 和 vav 是66， gimel lamed 是33，看到没有？66加33等于99，所以说这个 sego 是个球体的概念，对应的是天体的建造，所以说它的原因点是3个点，3个点就旋转起来了，对不对？3个点就是一个旋转的循环的圆形，对吧？正如这个天体层的根基是 Shudruk， 它的数值是6，我们刚才给大家分享了。那么天体层的建造是 sego， 它的数值是3，对不对？呈三角形，它的3个点，原因3个点，三角形。好，接下来是希瓦。希瓦的话是最低层世界的建造，就是我们的这个物界，对吧？所以说它的2个点是叠起来的，看到没有？好像砌砖一样。那么它和 chudra 是反过来的 ，chudra 的2个点是平行的，智力层最高端。那么在我们这个物界，这2个点是叠起来的，是反过来的。那么希瓦它自己是不能发音的，它必须要有其他元音一起出现才能发音，对吧？就像我们刚才讲的一样。那么这个希瓦它能够发音，是因为第2个元音叫 va，
对吧？如果没有第二个元音的话，它没法发音的。你怎么发？嘘，怎么发？没法发音，你只有嘘，对吧？嘘的话是辅音啊，你没有元音啊，对不对？所以说它能够发音洗袜，是因为第二个元音。那么其他任何一个元音都可以单独出现，就只有洗袜不能单独出现，单独出现就没有发音，对吧？所以说洗袜是代表我们这个物界，物界上面的万物都不能运动，除非和上面的，除非得着来自于上面的能力。也就是说，地上的所有的组合和分解，它的能力来自于上面，来自于天上，来自于天使，对吧？那么 Three 代表智力层，所以说它的发音，它发 A 的音，很简单，很平和，对吧？所以说妥拉开篇说，神创造天地，这个地方出现了个 it， 那么这个 it， 你看它的原因是什么？它的原因是 Three it， 对吧 ？it 和小蚂蚁为 it 和 aret， 它的原因是 Three， 对吧？两个点平起来的，平行的两个点 Three， 所以说它的发音很简单，很平和。而 Sego 的话呢，是天体层，天体层的运动呢就比较繁琐一点了，所以说它的发音会短促一点。所以说在创世纪第1章第6节，当出现两个天体的时候，希伯来文这个经文叫 et shenei 和 meldros， 也是出现了 it， 看到没有？但它的原因是什么？是 Sego， 看到没有？都是 it。在首先创造天地是 Three， 当出现天体以后，太阳、月亮、星星就变成了什么 Sego， 对吧？这个层次就降低了一个等级了。那么洗袜是在地上，不能单独的运动，不能独立的运动，所以说连发音都没有，是最贫穷的，对不对？那地上的，对不对？必须要借助其他原因才能发音，对吧？因为这个 Three 代表高高在上的智力层，所以说他总是独来独往，对不对？这个他从来不和其他的原因捆绑在一起，对不对？但是 Sego 和洗袜却不一样，他们属于中间世界和下面的世界的等次比较低一点，所以说可以捆绑在一起，对吧？比方说这个 Sego 和 Tough， 对吧？3个点和2个点捆在一起，对吧 ？Sego 和这洗袜捆在一起，什么意思？那么这个地方其实有个极大的奥秘，就说越复杂的是越低端的，越高端的是越简单的，对不对？你越到物界越复杂。你看这个本来只有4大元素的，这个到了这个人造的这个地上这个物体，对不对？这些花草树木，你看复杂的一塌糊涂，各种材料组合在一起，各种元素乱七八糟的，太复杂了。所有复杂的都不能长久，都必须要经历这个组合、重新组合和分解。所以说要有生老病死。人为什么要有生老病死？因为太复杂了。但你越往上面就越简单，天使就简简单单的，天使没有肉体，对，天使只有形状，没有材料，对不对？但所有的受造界和造物主相比都是复杂的，造物主在源头是最简单的，所以说是永生，对不对？那么越简单的越高端，越复杂的越低端。那么下面的世界可以捆绑控制中间世界，对不对？比方说代表下面世界的洗袜，它可以捆绑中间世界的 Sego， 但却不能掌控最高端的这个
后 name， 或者说 cedric， 对吧 ？cedric 也不可能捆绑，对不对？那么所有的捆绑都是通过希望，这希望是最低端的。对比方说，和希望的话可以捆绑成为3个复合元音，一个叫 Sego Hataf， 一个叫 Patah Hataf，Kamatz Hataf。捆绑以后，这个元音发音就短促了，对不对？唯有 Kamatz Hataf 可以把希望提升到 Holem 的高度，对，因为 Kamatz 是尽头，走到尽头总是会回到开头，对吧？所以说刚才我们给大家分享说 Kamatz Hataf 和 Holem 发音很相像。好，那么最后我们来分享 Patah 和 Kamatz。那么上面我们学习了元音有3个根基，对不对？我们来回顾一下哪3个根基：最高端 Holem， 中间 Shudruk， 最下面 Hidrik， 这是3大根基。对，它的元音的标注是3个点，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中间，一个在下面，对吧？这是最高端的3个元音根基嘛。那么有了根基，就必定有建造。建造是哪3个建造？最高端的叫 Cedric， 对不对？中间的叫 Sego， 最下面的希瓦，对不对？希瓦是最低端的建造。好，我们学习了3个根基，3个建造，6个元音已经学了。那么接下来是2个运动的元音，叫 Patah 和 Kamatz。那么 Patah 和 Kamatz 它的发音其实都是一样的，都是 R 的音，对不对？但是它们的标注是不一样的。首先，这2个元音的标注都不是点，而是线。看到没有 ？Patah 下面就是一条线而已，对不对？而这个 Kamatz 是一条线，中间有一个点。那么其实这个道理很简单，如果是1个点是根基，2个点以上是建造。但如果点运动起来，就成了一条直线，看到没有？所以说 Patah 和 Kamatz 代表运动，对吧？他们的发音都是 R， 代表运动。那么运动必定有开始就有结束，对不对？有始有终，有开始有结束。Patah 它的意思是打开的意思，那代表运动的开始。所以说它的元音的标注是一条直线。Kamatz 是拧紧的意思，抓住的意思，也是结束的意思。比方说 Kimitsa 结束，对吧？所以说 Kamatz 代表运动的结束。所以说它的元音的标注是上面一根线，中间有一个点，代表直线的终点回到了起点，对吧？所以尽管这2个这个元音发音都是 R 很接近，但因为 Kamatz 它是紧紧的抓住，所以说它的发音和 Patah 还是有细微的区别。那么 Kamatz 它发音会比 Patah 更紧迫、急促一点、快一点，对吧？如果说 Patah 发 R， 那么 Kamatz 就要短一点，叫 R。
对吧？所以说这两个原因 ，patah 和 kamats 都代表运动。好，那么我们分享了8个原因，对不对？还有3个原因，还有4个原因，都是它的衍生，对吧？比方说这个叫做把希腊给加进去了，对吧？所以说有4个原因是要加希腊的，那么其实和它的本来的原因区别不大，就发音短一点。好，那么这12个原因，它们之间有什么联系？就说怎么样把它联系起来，组合起来，那么呢，当然就是生命数，对不对 ？Acer Cephadros， 因为所有的概念归根结底，最后都可以把它归成生命数的10个属性，或者11个属性，甚至12个属性。那么原因有12个原因，生命数其实也有12个属性，对不对？我们再回过头来，原因有3大根基，哪3大根基？从上往下 ，Holem、Shudruk、Hidrik， 3个建造，哪3个建造？从上面到下面 ，Hidrik、Sego 和希瓦，哪个运动？哪2个运动 ？Patah、Kamats。那么最后希瓦和他们连接，衍生出来8个原因啊，这个4个原因，一共12个原因，对应生命数的10个属性或者12个属性，怎么对应？那么我们分享了这么久，最高端的是哪个原因 ？Holem， 对不对？最高端的，那当然对应的是什么？冠冕，这是上面世界的根基。那么当然对应生命数的冠冕，对吧？因为冠冕是高高在上。那么接下来 ，Today 是上面世界的建造，对应的什么是智慧？后后嘛，因为智慧是建造的开端，但同时通达也是建造，对吧？所以说 Sego 是中间世界的建造，它也是它对应的是根基，看到没有？所以说智力层的3大属性：冠冕、智慧和通达 ，Keser、后后妈、Bina 对应的3大原因是 Holem、Tedri 和 Sego。那么接下来是 Hesed 恩慈，对应哪个？对应是 Patah。为什么 ？Patah 的意思是将手打开，对吧？比方说诗篇145篇16节 ，Poteach es yadecha umasbia leho hai raton。你张开手，是有生气的都得饱足，看到没有？你张开手，打开手，动词 Poteach。Patah， 对不对 ？Patah 代表把手打开，手打开就是给出，运动的开始是恩慈给出，对吧？所以说 Patah 对应的是 Hesed。反过来 ，Kamats 是运动的关闭，运动的结束，代表什么？代表大能，大能关闭代表收敛，把它抓住，对吧？比方说 Kamats 这个单词最有名的用法是是这个祭司献祭，献素祭。利未记2章第2节，祭司要从细面中取出一把来 ，Vekohanim hakamats misham melo kumtso
misauta。那么这个地方出现了用手抓 kamats， 抓了一把 kumco， 对不对？那么这个单词 kamats 出现了2字，那么这个地方是一个哈拉哈的定义，对吧？那么祭司从细面中抓一把，抓多大一把？对，这个哈拉哈的定义是这个手指把它拧住，手指拧住，抓起来多少面就是多少面。所以这个 kamats 的意思是手指把手关闭，对，拧紧，对不对？手张开是给出，手弯曲，手指弯曲，把它拧紧，叫收敛。所以说什么 gevura， 对吧？所以说这个概念是很明确的，对不对 ？patah 是 hesed， kamats gevura。那么 shudruk 是连接，对不对？刚才讲了 shudruk 是连接，那当然是什么？连接右边和左边的美丽 tifadres。那么从 patah 它衍生了一个原因叫 patah hataf， 是更急促的打开。kamats 它也有一个衍生叫 kamats hataf， 更急促的关闭，对吧？所以说这个恩慈下面是什么？是得胜 netzach， 所以说 patah hataf 是 netzach 得胜。那么大人下面是什么？是赞美 hold， 对吧？所以说 kamats hataf 是 hold。那么根基是什么？根基是下面的根基 hidrik， 对不对？所以说 hidrik 这个原因对应的是根基，也受益。那么最后还剩下一个原因叫希瓦，希瓦没有原因，没有发音，它必须要和其他的元音捆绑在一起才能发音。对应的是什么？对应的是王国 malchus， 对，因为王国一无所有，王国是新娘，王国对应的是嘴，王国对应的是说话。那么今天说话在流亡，他必须需要领受来自于上面根基的养分。对，所以说希瓦不能发音，代表说话在流亡。对，当以色列人在埃及流亡的时候，这叫什么？知识在流亡，说话在流亡。什么时候得救赎？可以说话了，对吧？佩萨逾越节，佩萨说话的嘴。希瓦王国落难了，流亡，不能说话，没有发音，必须要和其他的原因捆绑。那么按照我们刚才的归类，分别对应情感的6个属性，对应情感的6个属性的原因是什么？一个对应 hesed 的是什么？是 patah。对应这个 gevura 的是什么？是 kamats。对应 tifadres 是什么？ shuruk。对应这个 netzach 是什么？是 patah hataf。对应 hold 的是什么？ kamats hataf。对应 yesoi 的是什么？ hidrik， 对不对？6大原因，或者说6个原因，你算它的数值。patah kamats shudruk， patah hataf kamats hataf hidrik， 你算它的原因2550，这是6个情感属性。那么你除以6，算它的平均数。2550除以6，不多不少425，犹太教的数值，雅赫杜斯。
你说如果情感的6个属性你找到了犹太教，那么剩下来的智力层的属性以及王国的属性是否应该对应基督教？对不对？按照我们镜像排列的学习，哪里有犹太教，哪里就有基督教。如果犹太教在原因的问题上是属于情感，那难道基督教是属于智力？当然，我们还没有把王国算进去，对吧？只算了6个属性，还有一个王国。也就是说，智力层和王国合一，是不是对应基督教？答案是完全正确。我们来看一下，剩下来的6个原因，除了洗发以外，均属于智力层，对吧？比方说，对应冠冕的是什么 ？Holim， 对应智慧的是什么 ？Tzedek， 对应通达的是什么 ？Sego， 对不对？那么你说，这才3个原因，加上洗发4个，对吧？还有3个呢？还有3个，一个叫 Kubuts， 对吧 ？Kubuts 这个原因和这个 Shudruk 是一样的，但是呢，它比 Shudruk 更急促，所以说对应什么？对应知识，对，因为当我们说10个属性的话，一般不算知识，你把知识给拿出来，那就是11个属性。那你说为什么 Kubuts 对应知识？因为 Shudruk 对应的是美丽啊，美丽和知识都是中轴啊，都是这个生命树的中轴，都是连接，对不对？如果 Shudruk 是美丽，那么 Kubuts 那当然是知识。那你说还剩一个原因，哪个原因 ？Sego 它也有一个 Hataf， 对不对 ？Sego Hataf 和 Sego 是一样的，但是比 Sego 发音更短。那么 Sego Hataf 也是通达。你说开玩笑，怎么通达出来2个了？对吧？通达不是一个吗？那么通达的确有2个，对不对？这个以前给大家分享过很多次了，一个叫 Bina， 一个叫 Tevuna， 对不对？ Bina 是通达， Tevuna 也是通达。通达有2个层面，对不对？这以前给大家分享过。Bina 把它拆成耶和华前面2个字母加儿子，耶和华的儿子。Tevuna 耶和华后面2个字母加儿子和女儿，对，这是这2个通达的奥秘，这个以前分享过很多次的。所以说 Sego 是 Bina， Sego Hataf 是 Tevuna， 对不对？那么你算这6个原因 Holim Tzedek Sego Shivat Kubuts Sego Hataf， 它的数值等于1184。令人震惊的是，这正好也是4个中轴的原因 Holim Kubuts Shudruk Hidrik 的数值，对不对？因为生命树有4个中轴，有4个中轴，对不对？一个是冠冕，一个是知识，一个是美丽，一个是根基。对应冠冕的是 Holim， 对应知识的是 Kubuts， 对应美丽的是 Shudruk， 对应根基的是 Hidrik。你把中轴这个中轴的4个属性加在一起，1184，正好等于智力层。这6个原因，你说我还是没有找到基督教啊？很简单，因为在智力层这个地方多了一个王国希腊，对吧？多了一个王国希腊，希腊是王国，
但是王国，谁和王国连接？根基，对不对？正如在智力层，智慧和通达总是连接，对不对？因为智慧代表父亲，这个通达代表母亲，父亲和母亲总是连接。那么在情感层的根基总是要和王国连接。那么对应这个根基的是哪个原因 ？Hedrick 的数值是308，308把根基算进去，加上1184，等于多少？等于1942，代表智力层和王国连接，除以2等于多少？746，基督教的数值 ，not truth， 相当令人震惊。看到没有？从这个地方就得出了一个结论：对应情感层的6个原因，对应的是犹太教；对应智力层的6个原因，加上情感层的根基，对应基督教，对不对？相当令人震惊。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几个原因之间的关系，很有意思。首先，我们知道在卡巴拉里面告诉我们，通达是母亲，对不对？母亲有6个儿子，是下面的这个情感层的6个属性。Hesed, Gevura, Tiferet, Netzach 和 Hod， 1、2、3、4、5。但是呢，卡巴拉里边告诉我们，通达如果下降的话呢，只能下级到赞美，还到不了根基，很有意思，对吧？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是，但是这个地方是只到第5个儿子，只能到第5个儿子。第5个儿子，对吧？所以说卡巴拉告诉我们说，通达止于赞美。那么如果你说 OK， 按照我们刚才的说法，通达第一段的通达叫 Sego Hataf， 赞美叫 Kamatz Hataf， 算一下数值等于多少？等于523，耶稣展开的数值，看到没有？你说为什么希瓦对应的是王国？因为希瓦这个单词，它的希伯来文同48女王 Malkat 希瓦，对不对？ Malkat 希瓦48女王，从南方的女王到耶路撒冷去朝拜所罗门，代表什么？代表外邦国追求弥赛亚。对，这个48的女王希伯来文叫希瓦，一个单词希瓦。但现代希伯来语好像把这个希瓦这个 vav 这个 beit 变成了 vav， 但在传统里边希瓦的拼写是 shin beit aleph， 但如果你去查这个现代希伯来文，它也叫希瓦，发音也叫希瓦，但是呢它把那个 beit 用 vav 给代替了，按照传统应该是用 beit 希瓦48女王，代表王国。那么那从智慧到通达呢？智慧的原因叫 Tzedek， 通达小通达的这个原因叫 Sego Hataf， 加在一起等于496，王国的数值 Malchus， 对，建造王国通过智慧和通达。
那你说两个根基，上面一个根基，下面一个根基，上面的根基叫冠冕 ，Holem 最高端的，下面的根基叫 Hydric 最低端的，对不对？不可揣摩的，对吧？一个是高不可测，一个是深不可测。高不可测是冠冕 Holem， 深不可测是 Hydric 下面的根基。这两个根基的数值，上面的根基和下面的根基加在一起等于多少？386，耶稣的数值。耶稣啊，为什么？因为耶稣连接上面的冠冕和下面的冠冕，上面的根基和下面的根基，因为这个冠冕叫冠冕，根基也叫冠冕，根基的冠冕叫 Atadra， 对吧？这个上面的冠冕叫 Keser， 下面的冠冕叫 Atadra。对，两个冠冕连接两个冠冕，耶稣。那么还有一个，那么这个地方没写，我待会把它写下来。就说 OK， 根基和王国要连接，对不对？根基和王国连接，我们刚才讲了，根基是哪个 ？Hydric， 它的数值308，王国18 303，加在一起等于多少？611 Torah， 看到没有？根基和王国的连接是 Torah， 根基和冠冕的连接是耶稣，看到没有 ？Holem 和 Hydric 得出耶稣 ，Hydric 和希瓦得出 Torah。还有一个亮光，这个卡巴拉传统，按照卡巴拉传统，耶和华的名字没有原因，不能发音，对吧？在托尔里边不能发音，对吧？所以说一般是发阿多奈。那么按照拉比的传统说，当耶和华这个4个字母 UKVK 把它写在书上的时候，会给它标注原因，对不对？那么这个的话呢，我查了一下，现在标注的和以前标注的好像不一样。现在我们标注的好像一般，对吧？好像这个和这个是3个啊，是希瓦、后浪和卡马茨。希瓦303，后浪78，卡马茨230，是卡马茨好像。那么，但是传统的标注是3个原因。哦，是对的，是这样的，大家看，的确如此，对吧？比方说这个地方，我给大家看一下啊，比方说像我们这个。对，比方说像我们这个地方标注，比方说我们这个祷告文，
看没有？祷告文，耶和华，对，耶和华 ，Yud K Va K。按照传统的标注，它是3个元音。U 的下面是什么？是希瓦。这个后这个地方是 Holam 或者 Holem。Vav 是什么？是 Kamatz， 对吧？你说开玩笑，这耶和华的名字你不是不发音吗？你干嘛这个地方给我标3个元音啊？对吧？你标3个元音，这个 U 的就发耶，这个 He 就发后，这个 Vav 就发 Va， 对不对？那么卡巴拉怎么解经？卡巴拉说并不是给你发音的。他说这个地方如果你去算它的数值，我们来算一下，希瓦等于多少？303。Holem 78。Kamatz 230。等于多少？611。Torah 一个概念，对不对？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在 Torah 里边，耶和华的注音是3个元音：希瓦、Holam、Holem 和 Kamatz， 因为这3个元音的数值加起来等于611 Torah。好，今天我们的分享到这里结束，接下来休息10分钟，给大家自由提问。好，大家休息好了，接下来给大家来回答问题。第一个问题，因病赶鬼就会受攻击吗？如何保护自己？耶稣也叫门徒医病赶鬼，却没有细致的提醒教导如何自我防护。那么这个其实很简单，对吧？邪不能胜正。那么如果你本身自身有亏欠的话呢，那肯定会被污鬼攻击，对不对？所以说你要保护自己，那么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自己要有功德，对，你的功德从哪里来？遵守神的诫命。你不遵守神的诫命，那你肯定会被污鬼攻击啊，对不对？下面一个问题，1519这个数代表什么意思？那么一下看不出来。下面一个问题，如果世界是天使维持的，那么是否可以通过与天使沟通改变自然规律？那么这个叫拜偶像，行邪术，对不对？因为天使它维持自然规律，但它是向谁负责？向造物主。天使是使者、仆人，他自己是没有主见的，他所做的任何事情都是遵循神的旨意，对不对？那么如果你想私下通过邪术、通过咒语、通过其他乱七八糟的去影响天使，改变自然规律，那么这个其实就是和这个外邦的邪术一个概念，这土而禁止的，对不对？尽管天使这个掌管自然规律，但是天使自己是没有能动性的，自己没有权柄的，权柄来自于造物主。下面问题讲解希伯来文字太神奇，感谢天父。天使没有自由意志，路西弗为什么有自由意志？那是神让他的。
对不对？如果神不让他，他难道能有自由意志吗？对不对？因为神创造了天地，为了让人能够有自由选择，必须要有一个引诱人的。那谁引诱？那神必须要创造一个引诱人的，那就是撒旦啊，对不对？如果没有撒旦，那人怎么得赏赐？对，如果神不让撒旦有自由意志，神怎么能够犯罪？对不对？任何一个原则都有例外，对不对？任何一个原则，任何一个基本原则都必定有一个例外。天使没有自由意志，但总有一个例外，那就撒旦，对不对？那神让撒旦能够例外，也是神允许的，也是神创造的。对，所以说为什么以赛亚书说：“我创造黑暗，我创造恶。”神创造的。如果神不创造，撒旦能够存在吗？下面问题：中国传统婚礼，新郎新娘穿龙戴凤，龙凤呈祥。针对圣经，犹太人婚礼能给分享一下吗？那这是中国人的传统，喜欢龙喜欢凤，对不对？那么犹太人的婚礼能分享，我也不知道犹太人怎么样一个婚礼，我也没参加过，或者说参加的话也不是很那个。婚礼其实这个东西都不是很重要的，它的礼仪并不是很重要的，因为托拉里边根本就没有这些礼仪，对不对？婚姻本身是重要的，但是婚礼它是个礼仪，是个哈拉哈的细节，对不对？那么这个不是很重要的，对吧？所以说，只要是不拜偶像，那么当地的习俗是可以的。对，你不一定要按照犹太人的方式去举办婚礼，没有这个必要。婚礼本身，托拉没有规定，是个哈拉哈的细节，对不对？各个地方、各个民族有自己的婚礼的一些习俗，有他的一些典礼仪式，这个该怎么样怎么样，这个没有必要要千篇一律的，也没有必要去规范，对吧？只要你不拜偶像，不违背妥拉就可以，对不对？所以说这个自己去掌握。下面问题，请问，如果人被邪灵污鬼捆绑辖制，妥拉里边如何释放？用什么来赢得征战？通过你的功德。你的功德是什么？对不对？你功德高的话，这个撒旦看见你就跑，污鬼邪灵一看见你就跑，对不对？圣经告诉我们，在右边有1000，左边有10000，还是说右边1000，左边10000？对，那比告诉我们什么意思？如果人的眼睛可以看见的话，没有任何人能够忍受。这个世界充满了邪灵污鬼。对，经文告诉我们，在你右边是10000，左边是1000，却没有一个能够靠近你。对，尽管这个世界充满了邪灵，充满了污鬼，却没有一个能够靠近你，也没有一个能够伤害你。为什么？因为神的保守。神为什么要保守你？你是选民，你的功德，你的行为，对不对？如果你行为这个欠缺，那么污鬼邪灵跟着你来，像那些犯罪的人，不知道有多少邪灵污鬼附在他身上，对吧？所以说，为什么一个人干坏事情会越来越残忍，
越来越污秽，越来越没有人性。对，因为这是个恶性循环。对吧？你做多了以后，这个污鬼越来越多，到最后你都没法控制自己了。反过来，你用自己的好的行为，通过神的诫命，对吧？在撒旦引诱你的时候，你没有去犯罪，你每这样做一次就给你加分，就一个功德，对不对？每当你进入了一个引诱，你战胜了引诱，那你的功德就加一分，对不对？污鬼就会离开你，对吧？所以说，你人生如果遇到了试探，是好事情，那是加分的机会。下面一个问题：撒旦是人创造的，是为了人而被造的？那当然是了，所有这一切都是为了人。神创造天地，最后造的是人。为什么？为什么最后造的人？因为一切所创造的都是为了人，都是为了人。人是最特殊的、最特别的、最独一的，因为人的灵魂是神的一部分，其他没有哪一个受造之物是神的一部分，对不对？连天使都不是神的一部分，对不对？天使都是神用火造的，用风造的，对不对？只有人既不是用风造的，当然你说人的身体呢，当然是尘土，但人的灵魂那是神的一部分。下面问题：头儿怎么样看炼金术？有没有什么禁忌？你只要不拜偶像都没有禁忌，对不对？这个炼金术就是今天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叫化学的这个什么祖先，对不对？占星术是今天的天文学的祖先，炼金术是今天的化学的祖先，这个有什么好禁忌的？归根结底，要不要拜偶像的问题。对，你不拜偶像，什么都是可以的。下面一个问题，180有什么意义？这个180一下问起来，我还想不起来有什么特殊性。5大原因 ，Holim 发 O， 代表智慧层的冠冕，高不可测是点，代表光。如果我们多发这个原因，能不能提升我们的灵性？这个都没有听说过，对吧？对吧？每个原因都有它的这个功用，对吧？这个我不知道。下面一个问题：安息日可以参加婚礼或葬礼吗？那么这个的话呢，这个其实安息日不要做工，对不对？能避免最好，对吧？葬礼的话呢，问题是这个问题，对吧？什么问题？就说在拉比的传统里边，他不会在安息日婚礼葬礼，但是你生活在外邦，他不按照安息日办事情，那你怎么办？对，他没有这个认识，对不对？他没有这个认识，那你怎么办？对吧？比方葬礼，他在安息日葬礼，那你怎么办？你要不要参加？但是其实可以参加，为什么？因为参加死人的葬礼是很大的功德的，对吧？因为你给死人行出了一个 hesed， 而且不求回报，对吧？你做的所有的事情都有求回报的嫌疑，唯有参加葬礼，对吧？因为你不可能这个期望死人来参加你的葬礼啊，对吧？所以说你参加死人的葬礼是白白的给这个死人行的恩慈，你不求回报。其他的话呢都有可能求回报，对吧？你说婚礼，
对吧？你今天参加了的婚礼，或者你期望他会不会下次参加你儿子的婚礼，对吧？都有一个功利在里边。唯一就是葬礼，葬礼是完全没有功利的，因为你不期望死人来参加，你说死人复活以后参加我葬礼，这不可能的。下面问题，元音的奥秘是使字母运动，那么音调的奥秘呢？那么这就更复杂了，对吧？这个我们现在还没有学到，这就更复杂了，对不对？这个元音已经让我们头大了，对吧？你还要来音调，那更复杂了，对吧？如果我们配的话，希望神某一天会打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能够明白。下面问题，英王查尔斯加冕有什么属灵意义？这个我没研究，不知道，对吧？不知道。下面一个问题，请问后来神的儿子人的女子们交合生子，上古英武有名的人，后代是否《山海经》记载的神兽或者其他神话的半兽人？后来实在作恶太多，大洪水灭绝了。那么按照我们以前的学习，对吧？这种半兽人这是不可能存在的，对吧？上次我们给大家分享了，可能、必要和不可能，对不对？有些东西是可能的，有些东西是不可能的，有些东西是必要的，对不对？这个半人半兽这是不可能的，这不符合自然规律的。神创造的自然规律里边不容许半人半兽，要不就是人，要不就是兽，不可能这个脑袋是人，对吧？身子是马，人马座，不可能的，对吧？因为没有必要，对不对？但是呢，一个人长3条腿是可能的，但是不适宜，对不对？一个人长2个脑袋也是可能的，但是不适宜，对不对？但是一个人人头蛇身，这是不可能的，对不对？那不可能的，对不对？人的儿子和这个女人的儿子生的什么是巨人，这是可以的，对吧？他仍然是人，但是是巨人，这是对的。下面一个问题，黄巢农民起义记载屠杀当地唐末来华的犹太商人。根据野史判断，广东人如果祖先娶过犹太女人为妻，这算有犹太血统吗？可以追溯到失踪的10个支派吗？那你即使对吧？你娶了犹太女人为妻，你这是第一代，那第一代可以算你犹太血统，那你第2代呢？第3代呢？第4代呢？那就没有了，对不对？因为按照犹太血统，按照拉比的哈拉哈，是每一代都要追溯的，对不对？按照拉比的哈拉哈，你要算作犹太人，你的母亲必须是犹太人。对，如果你的母亲没法证明是犹太人，那你不可能是犹太人。对，下面说犹太只是12支派之一。下面问题，对圣经知识了解不多，但相信圣经的人，可以去认识大和尚吗？那么你这个你要交朋友，这个没问题啊，关键是你不要被他影响，对不对？这个犹太人一般不和外邦人交流，因为害怕被影响。
对，害怕被影响了。请问老师如何看待 AI？ 真的会有智慧吗？当然不可能的，完全不可能的。很简单道理，对不对？你 AI 只是一个电脑程序计算，和计算机而已，数字相加。人的智慧和这个计算机相加，那是天壤之别，两个概念，一个是机械式的加，一个是神的一部分，两个概念怎么可能 AI 有智慧？那不可能的，对不对？这最简单的逻辑思维，那只有无神论才会去想这些东西。对这个学习妥拉的人，这根本就不屑一顾，浪费时间，浪费精力。下面问题，有家人喜欢用生日网上查易经类，查出怎么怎么，以后不好的避免用于占卜算卦，符不符合神的旨意？当然不符合了，这要算命呢，对不对？当然不符合，反而有可能还会遭到报应，对不对？还会遭到报应。一个正确的态度是，不管是好事情、坏事情，都要面对，对不对？如果打个比方，天使给你托梦了，说你要怎么样怎么样，你都没有必要听。为什么？人的一生，不管是好事情还是坏事情，归根结底都是好的。你今天短暂的视线，你认为不好，在你今天这个短暂、这个鼠目寸光的这个视角看问题，当然不好。但是从神的高度，将来进入将来世界以后，你回过头来看，一切都是好的。如果你真的使用这些阴谋诡计，回避了一些灾难，你将来要后悔的。你将来要后悔的。人没有这些知识，总是以为自己去耍一点小聪明，好像是这个人很聪明，错了。最愚蠢的是这种人，在这个世界上去算计是最愚蠢的。在这个世界上去算计，去占小便宜，去怎么样怎么样，你真的是我们中文叫什么？这个贪小便宜吃大亏了，吃大亏了。你将来要后悔的，如果你还有将来的话，对不对？真正一个成熟的妥拉的学生，神的选民，应该很坦然的面对所有的灾难、病痛，所有这一切都是好的。尽管你要尽你最大的努力去回避，对吧？比方说你生病了，你当然要尽最大的努力去医治它，对不对？你不能够消极，你说啊，这个病也是好的，是病不的确是好的，但是并不意味着你不能去治病。同样的道理，对吧？家里边出什么事情了，出什么灾难了，等等等等，你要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去回避、去减少、去修补，但是并不意味着你要通过算计、算命、占卜这些东西去回避。这些回避的话是妥拉避免的，因为神既然给你预备了，是有他的目的的。
让你经历了这个苦难，是好事情。下面问题，广东人长辈要求未婚妻穿红色婚纱，红衣服在卡巴拉有什么奥秘？这个红色代表审判，你结婚的话都穿白色的，对，婚纱都是白色的，红色代表审判，大人的审判，流血，这是红色，对不对？以东红色，以扫流血，红色猫虎王国，大卫也是红色，流人血，红色总是代表血，杀人。下面问题，低端层次在相同中看到不同，排斥其他宗教；高端层次在不同中看到相同，所超越宗教，认识真理。如果到了高端层次，认识什么得道高人，与之交流都可以。人必须要从低端走向高端。世俗哲理告诉我们，水往低处走，实际上水能逆流，成为水蒸气往高处走。改变密度、质量不变，还有一些其他条件告诉我们水往高处走。下面一个问题，请问天使的形态如何？是否固定？比方萨拉夫，天使并不是形态，是形状，对吧？楚德拉就是个形状嘛。比方说人有人形，对吧？你看到天使，看到一个形状，它当然是固定的，对不对？形状嘛。但是它可以穿墙，为什么？因为它没有材料啊，它不受到你物质世界的限制，对不对？它穿墙没问题，它瞬间就可以从巴黎到罗马，北京到东京，对不对？瞬间，因为它是形状啊，它没有物质，没有材料。看到某人办公室有站立的黑色马的雕塑，有什么属灵？这个东西你不要动不动就是什么都在属灵了，对不对？你要看那个人属不属灵啊，对不对？那个人不属灵，他放黑马白马又怎么样？不知道，对，不要草木皆兵。下面问题：水往高处走，植物内水往高处流。下面一个问题：如何判断梦是神给的意象，还是无意义的碎片？那么这个其实神会告诉我们，这个你自己要去感，去体会，对不对？我们每个人都有一只灵眼，你应该知道，如果是神给你托梦和没有意义的梦，你应该知道，神会有方式告诉你的。如果神要给你托梦了，那当然会让你知道，对不对？难道神的计划还会落空吗？下面一个问题，这个打得太长了，我不知道是什么问题。下面问题会出现多次。下面问题：梦见已故的亲人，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吗？这个倒不一定，对吧？这个东西很多时候你也没有去想，对吧？这个东西说不清楚，对吧？说不清楚，说不清楚，不知道，对吧？反正如果是灵界给你托梦的话，那么你必定会知道。这个怎么样知道？我不知道，对不对？你没有必要去，一定要去探个究竟，对不对？
梦绝大多数是没有意义的，但并不排除有来自于灵界的信息。那如果这个梦真的是灵界的信息，它一定会让你知道的。怎么样让你知道？这个我不知道，对不对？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如果要传递信息给你的，必定高于你，那他当然知道应该怎么样让你知道，对吧？下面问题，请问老师是如何获得每周上课的知识？这个是学习啊，不断的学习，不断的看书学习，对吧？这个托儿的学习是不断的、持续的，对不对？反复的学习，反复的挖掘，对不对？向他人学习，自己融会贯通。下面问题，老师能分享一下平时怎么样祷告？我祷告很简单，每天就祷告一下，也不长，很快，对不对？这个看你自己，对不对？比方说，这个为什么？因为你如果绝大多数时间都用来学妥拉了，你都可以不用祷告了，是吧？比方说最有名的西蒙巴约翰，西蒙巴这个犹太人是每天3次祷告的，但西蒙巴约翰他不用祷告，为什么？因为他所有的时间都用来学托拉了。因为你学习妥拉也是和神连接，祷告也是和神连接，你行出诫命也是和神连接，对吧？行出诫命是通过手和脚行动，这是低端的连接。祷告是通过嘴巴，这是中间的连接。学习妥拉是通过你的意念，通过你的思维，这最高端的连接。对，如果你把所有的时间花在学习妥拉，你都不用祷告了，因为祷告是连接啊，学习妥拉也是连接。对，所以说我的祷告是很快的，也不会很长的，对不对？这个按照马太福音的教导，主导文，对不对？主导文是最快的、最简单的连接，对吧？再加上一些其他的，祈求一下就完了，很快的。但每个人不一样的，你不一定要千篇一律。对吧？如果你喜欢祷告，那么让你祷告1个小时都可以，这个没有限制的，对吧？犹太人这个1天3次祷告，对吧？夏哈利、晨祷、明哈、下午的祷告，以及这个晚上的祷告。下面一个问题，请问为什么教会强调耶稣是神唯一的独生子？所有的以色列人不都是神的儿子吗？那么这个其实问题很简单，这个其实答案很简单，你在托拉里边可以找到影子。首先，称耶稣是神的独生子，这是新约圣经的启示，独生的，唯一的，独生的就是唯一的，对吧？Yahid， 希伯来文叫 Yahid，Yehida，这希伯来文 Yehida， 独一的。那你说，那妥拉还称以色列是头生子呢，对不对？那以色列是头生子，那耶稣是什么？对不对？对吧？所以说，所有这些都是因为人不学习妥拉，不明白
这个造物主的思维方式。他没有吃透，不明白天父的话。说白了，这个圣经里边，你学圣经这些概念，你必须要吃透，要融会贯通，对吧？你学习图二的目的是什么？是明白天父的旨意，明白天父的旨意，那么你就明白了。你不能够去这抠字眼，有的地方你必须要抠字眼，有的地方你又不能抠字眼，对吧？打个比方，当神叫亚伯拉罕去献他的这个儿子的时候，对吧？他用了三个描述。他说：“亚伯拉罕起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希伯来文。那么，对吧？你看，当神要亚伯拉罕去献祭的时候，那么这个是属于这个哈耶萨德拉前面20。他说：“在哪里？在这个地方，对不对？创世纪22章第2节。瓦尤梅尔他说：“卡赫纳拿 S 比内哈 S 亚希哈阿希尔阿哈夫塔。”好，如果你看这个希伯来文的话呢，很有意思。神对亚伯拉罕说：“拿你的儿子，拿你的儿子。”首先提到了你的儿子，对吧？亚伯拉罕说：“他说我有2个儿子啊，一个是这个以实玛利，一个是以撒。”那么接下来神说 ：“S 耶希德哈，你唯一的儿子，对吧？”这地方就出现了耶希德哈。神对亚伯拉罕说：“你唯一的儿子，独一的儿子，耶希德哈。”那么亚伯拉罕说：“他说2个儿子都是唯一的，以撒是我唯一的，这个以实玛利是夏甲唯一的，对不对？2个儿子对他母亲来说都是唯一的。”那么接下来神说：“阿希尔阿哈夫塔，你所爱的儿子。”亚伯拉罕说：“2个儿子都是他母亲爱的，对不对？这个以撒撒拉也爱他，这个以实玛利这个夏甲也爱他，那怎么办？”那么最后神没有办法了，说 ：“S 以撒，以撒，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托尔里面都有这些概念。当神要亚伯拉罕献自己的儿子以撒，他称他为你的儿子，你唯一的儿子，你所爱的儿子。但你说以撒是亚伯拉罕唯一的儿子吗？当然不是，他是个以实玛利啊，对不对？所以说这些都是一个相对的概念，并不是一个绝对的概念。首先，整个以色列都是神的儿子。那你说耶稣呢？
耶稣是以色列的头，对不对？一个概念。那你说，当福音书说耶稣是神的独生子，对不对？对的。但以色列也是神的独生子，你说怎么可能两个独生子？错误。这两个独生子是一个是头，一个是身体。所以耶稣也是独生子，以色列也是独生子，只不过呢，一个是独生子的头，一个是独生子的身体。但是你不能把头和身体给分开了，你怎么可能把头和身体分开？分开了，这个头也没有了，身体也没有，都死了，对不对？所以这些概念你要吃透，并不是就是这个拿起一个经文就开始跑，对吧？捡起半截经文就跑，对不对？下面一个问题，请问学习妥拉如何给自己孩子起名字？这个起名字，这个没有什么如何的，你这个是你自己想怎么起就怎么取，对不对？这个拉比传统说，每个父母在给自己儿女起名字的时候，都有圣灵的感动，对不对？你说你不管怎么样起名字，其实这个名字早就给你预定好了，神早就定好了，只不过呢，你把它找到了而已，对吧？所以说你没有必要去急，神都帮你定好了。你想到的第一个名字就是圣灵感动你的。下面一个问题，神通过耶稣创造世界，当世界毁灭时也会通过耶稣毁灭，理解对吗？这个理解是对的。创造毁灭都是通过弥赛亚，这是对的，对不对？因为第二次来的时候，他要用铁杖审判这个世界。下面问题，特朗普诬告性侵犯，临界寓意是什么？这个我倒还没有研究，对吧？所以说我也不知道。请老师讲一讲，我与父原为一。hard。那么这个希伯来文叫 hard。一。那么，当我们说到一的时候，这个概念其实是很复杂的，对吧？比方说，你说人的身体，你说你是不是一？你当然是一，但你真的是一吗？你其实不是一，对吧？你说我是一个人，你当然是一个人，但你是真正的一吗？你不是一，你有头有手有脚有身体，对不对？你还有很多细胞、气管，各种组合排列，对不对？所以说你其实并不是真正的一，只要是最后要被分解的都不是一，对不对？你将来死了以后，你的身体要被分解，对不对？变为尘土，你什么一？你不是一。但是神是一，对吧？西马伊斯瓦尔阿多奈埃罗黑努阿多奈埃哈德阿多奈埃哈德埃哈德是一。当我们说神是一，那是真正的一，说明它没有任何的组合。对，任何一个组合都意味着必定有分解，对不对？组合分解就形成了一个循环。那么在造物主的层面是不可能的，只有受造之物才有可能组合分解。
在源头没有组合分解，是一，是最简单的一。真正的一是不能分解的。那么这是我们每个人的源头。在我们被造以前，我们都是一。被造的过程就是分离，然后越来越复杂，各种组合，对不对？所以说越复杂越低端，越回到源头越简单。我们今天都是二，对不对？尽管我们的灵魂来自于神，是神的一部分，我们也是二。对，整个创造界都是就是二，对吧？所以为什么这个妥拉的第一个字母，这个神创造天地这个妥拉的第一个字母，它没有用 Aleph， 它用的是 Bet，Bet 就是二。整个受造界就是二，二比一更复杂，对不对？所以说我与父原为一，我们每个人都是一。最开始是因为创造的原因，我们不再有一了，变成了二，对不对？我们今天的状态是二，但我们的源头是一。我与父原为一 ，Echad。那么我们将来也会成为一。那么今天我们仍然是二。下面一个问题：以色列人日常用语希伯来语差别，那当然差别大了，对不对？这个其实这个拉比是很反对这个最开始以色列要建国的时候，将希伯来文作为这种国语，这拉比是很反对的，对吧？因为拉比认为这个希伯来文是太圣洁了，怎么可能用来日常用啊？对，所以说这个犹太人流亡外邦，自己发明的语言，一般用当地的语言或者自己发明的一个语言叫 Yiddish， 对不对？这个德语、什么波兰语、欧洲的很多语言，把它拼凑在一起，成了 Yiddish。对，他避免使用希伯来文，因为希伯来文叫 Nashon HaKodesh， 圣言，这天上的语言。天使用的语言，对吧？你只有在学习妥拉的时候，你才可以用。你平时用，那叫亵渎，对不对？将圣言反俗了。所以拉比是很反对的，但估计也是神的旨意，这个是神，因为任何事情如果没有神的旨意，不可能实现。那神的旨意居然让这个希伯来文成了这个以色列建国以后的国语。对吧？所以差别是很大的。下面问题：千禧年会恢复死海古卷1年364天的历法吗？这个我们现在很多人把死海古卷好像奉为这个标准。这个死海古卷其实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对不对？死海古卷是这个第二次圣殿的时候，这些隐居的这帮人，对吧？是属于，因为当时有很多派别嘛，其中有个派别就是隐居的，叫我忘了他名字叫什么了，隐居派，对不对？跑到山上去修炼，不结婚不生子，那当然只有灭亡了，对不对？这个妥拉要你生养众多，他离开了这个世界，跑到山里边去，就有点像我们出家当和尚了。你说怎么不灭绝？当然要灭，当然要断，对吧？留下来死海古卷，我们今天被奉为神圣了。我发现，对不对？这个一方面，这个妥拉传统传下来的东西，我们好像无所谓，死海古卷反而觉得很神圣。
对不对？我看不出来十二古卷有多么神圣，对不对？既然神让它毁灭了，那就毁灭了。你说今天挖出来那又怎么样？对不对？真正的妥拉是拉比传统传下来的口授妥拉，但你说口授妥拉里边也不能完全接受这个，就所以说你需要学习，需要判断，对不对？犹太人是神兴起来的活化石，你活化石的东西你不去学，从死海里面挖出来的东西你倒很感兴趣。下面问题能否将塔拉和 PDF 贡献一下？可以啊，你如果要的话，你可以发给你们。下面问题，人类的来世是被分解又重新组合了，那重生也是重新组合。那么这个死里复活是不一样的啊，死里复活是一个新的身体，在死里复活以前，对吧？我们今天的生养众多，对不对？这个东西那么是重新的排列组合。下面问题，人的根在上面，神还是在中间，心？那么这个以前我们给大家分享过，对不对？在理智层，在智力层，它的根在上面；在天体层，根在中间。那么在我们地上，那么根在下面。那么人的根，那么你提到人这个地方是人的灵魂，那人的灵魂的话，它的根在上面，这就对了啊，在上面，就像一棵倒立的树一样，人的灵魂。好，今天的学习到这里结束，接下来做一个散会的祷告。